長期關心在地人物也個社會議題紀錄片導演柯惠如，這回伊早兩出得獎的作品，10月下晡要佇咧高雄舉辦放映會，帶觀眾做伙來關心人甲人之間的感情，也個基層勞動者的處境。柯惠如也講，伊是高雄在地人，不過真罕得有機會佇咧高雄舉辦放映會，期待透過作品會當互大家關心身軀邊的萬事萬項。阿嬤。自從你過身了後，就無人教我用台語開講啊。甲阿嬤的形象，阿嬤講的話，攏透過鏡頭記錄落來。這出紀錄片，伊的脆片是導演柯惠如2005年的作品。伊用已經過身的阿嬤做主角，去講家族的故事，帶大家看女性佇咧家庭內底扮演的角色，去探討生命中的愛甲失去。這出短片得到金馬獎的肯定。而這禮拜六，柯惠如特別用其甲另外一出作品《臨時工》來甲大家分享其的紀錄觀點。我希望講大家看了，你會想起講啊，我倒來甲我的阿嬤開講，甲我的媽媽去了解講我厝裡可能閣有足儕故事你唔知影的，有足儕記憶，可能你即馬無去甲伊問，後屆就會漸漸無去的。啊，有當時咱會想講啊，我對我的家庭的歷史一定足了解，其實無一定，有足儕話因無機會講出來。兩出紀錄片攏是高雄在地人事物，一個是探討女性的情感，一個是記錄基層勞工的生活，而且手法的展現也無相像。柯惠如講，紀錄片就是要知影什麼是真實，因為做法攏是攝影機去翕發生的過程，呈現事實。不過，這回伊的作品攏有特殊的做法，目的就是要呈現出較深、較內心的物件。有當時啊，你有一些內在的真實，你可能愛用無同款的方式，包括講劇情，還是重演，還是用一寡模型的所在去甲伊表現出來。啊，所以這邊我嘛是安尼做，啊嘛是阮一直以來想要佇個紀錄片內底找到一種較突破的手法。柯惠如講，新作品已經在籌備啊，這回作品是要探討現代人心內寂寞，因為正是罕有機會佇高雄辦放映會看家己的作品。拜六下晡2點，也期待民眾做過來高雄來歸藝術中心觀賞看法。記者柯家族邱超雄高雄場報道。